TVB 御用斯文败类离巢后捞的超颠。拍韩剧做舞台剧男主还在多伦多的电影奖。扬威国际。大家还记得这位入刑30多年的绿叶王梁建平吗？他专演斯文败类，多位尖角，但从未担任过主角，吃 TVB 奶长大的肯定认了他的样子，却叫不出他的名字。原来他已经离巢多年，但却没有因为离巢而变得默默无闻，反之成为了扬威国际的好演员。梁建平在2012年离开 TVB 后便加入了港视，当时他已经在 TVB 26年，要决定离开的确不是一件易事。到了港视的确受到器重，拍了六套剧集，可惜后来港视因为获发牌而令到大批演员变成无业游民。其实梁建平在这个时候已经进一步成名，在2014年曾经到韩国客串剧集《命中注定我爱你》，是韩友弟有香港人出现在韩剧，当时引起网民轰动，虽然仍是饰演配角，但就获网民大赞好行棍子，戏味即刻出晒离。同年获英国导演常识接拍短片电影《三轮车夫》，并获得2014多伦多国际电影节最佳短片电影，虽然只是15分钟的电影，但却令他扬威国际，他的名字开始不局限于香港。但港视玩完后，生活也得继续。梁建平曾经在接受访问时也表示过自己对生活的担忧，始终已有家庭的他还有两个女儿未出生，经济负担也是相当重。幸好这时电影界向他招手，十年、树大招风和寒战二连续三部也有他的身影。已想当绿叶的他首次在舞台剧《第九位》中担任男主角，后来还因为与张举荼重新红遍内地，连游戏广告公司都找他拍广告。就是这张《抱歉，有钱是真的能为所欲为的》的举荼让他翻红。这一幕其实是出自于《读心神探》的一场戏，警察黎诺一跟踪黑社会话事人郑子成被发现，继而发生口角，黎诺一话你们以为有钱大帅呀、啊、之后郑子成好有霸气地回答 Sorry 有钱真系大帅，不过我沈群惠明那个意境。除了香港网民熟悉这句台词外，原来内地网民对这句对白不陌生，他们还因为这句话在内地爆红，接着有内地手游公司就相中他们，还找他们穿回当年这一幕的造型拍摄广告，广告名还叫有钱也不能为所欲为，重现经典。不知道他将来的路又会如何呢？让我们拭目以待吧。